镜头转到台湾来关心天气哦。今仔日各地天气真无稳定，台湾的北部甲中部下早也拢有落雨。伫咧过道以后受到这热对流的影响，伫中部以北的山区甲宜兰花莲可能是有短暂的雷阵雨。气象局是表示，明仔开始到拜五受到这个方面影响，全台湾各地拢是有短暂阵雨，也是这雷雨，并且有局部落大雨机会。各地温度上悬是28到31度，有够到拜六这个雨才小看卡停。另外一部分哦，金门甲马祖地区哦，今仔日听讲卡到大雨。第透早金门连降到讲无到100公尺，那是要坐飞机的民众哦，请注意航班的情形。